那贺陈旦提的这一些，我希望贺陈旦有人说他是交通帮出来的，但是他基本上他的操守各方面大家可以信任。记住，如果要把这一些除掉的话，那就是要周楚除三害是最好的，因为他从里面他知道问题在哪里，所以我希望说贺陈旦今天从交通部会这个讯息出来，我觉得是个好事。除三害会除到自己，没关系啊，反正事实上要他来就是要把这些害除掉嘛。除掉最后他总是要退休嘛，不，林权要挺他啦，然后蔡英文要挺林权啦，当然啦，一定要这样，这一定要挺嘛，所以也就是要挺，所以林权那个贺陈旦才会讲嘛，交通部这些该处理要处理嘛。其实国营事业最多的就是交通部跟经济部了，对，经济部下面那才多，刚刚讲的中油啦、什么台电，全部都是他们的。那另外还有一个部门就是财政。财政其实只有一家公司啦，就是台湾烟酒公司，以前的公卖局，对，只有这一家。还有退辅会哦，这家公卖局它是我们国内很重要的，它每年贡献都几百亿，400-500亿贡献国库哦。那它是很重要的，这个也要处理。那财政下面只有这一家，可是不要忘记金管会下面那才多嘞。对，也就是说银行的董事。对，这些银行的董事，我举个例子，像张颖，如果当大家看到今天的新闻出来，光阳科技，竟然可以财务作假，最后呢，我们知道张银包括其他银行连带90亿，这90亿怎么办？而这些问题到底是怎么处理的？所以这些银行里面当时的连带，这些连带里面包括这些对国民党的党营事业啊等等，有没有一些大家在讲说这些关系到底怎么样？还有国民党这些人都转到了这些银行去当董事长，所以我们有特别提到说，赵丰进好像他提早走。对，提早走，他也不是说提早走要有什么好意，什么未必啦。因为提早走可以到民营的公司、民营的银行去当董事长、当总经理啦。所以不管怎么样啦，只要跟公股有关的这些，我们觉得该处理要处理，因为我们在这里面看到太多的裙带资本主义下所拥有的这些职位，这个让我们不能接受。所以刚刚年光特别提到像机场竟然漏水成那个样子，而且米田共都出来了。像这个怎么可以连那米田共的水都可以跑出来？这是不得了的。当时如果立刻把董事长换掉，或者把主事者的人换掉，我就不相信他还会有第二次。可是有换吗？没有。那为什么没有换？大家都怀疑这有裙带关系嘛？有裙带资本主义下面的这些连带的关系嘛？甚至有一些采购等等，是不是有关系？我再举个例子，包括最近的我们的云豹甲车，云豹甲车竟然，这是国防部他买的东西，当时是要经过认证的，经过检验的，就经过检验的，最后呢竟然去买中国没有经过检验的，本来一个零件28万，中国的只要1万，结果我们的云豹甲车一出去演习跑没几公里停在路边。他跟你讲说是假车假车假的我们讲是甲乙丙丁的甲变成真假的假，真的昏倒啊！可是是哪一家公司？中兴电工。中兴电工的前身是什么？党营事业。所以我从这里要告诉大家，问题在哪？可是中兴电工还想要拿第2批，那现在中兴电工他们相关的人都已经因为贪污被起诉啦，对，图利被起诉啦，可是你看看那检察官的起诉书是很有学问的，他只有起诉个人，不起诉公司，所以说那是个人做的，所以公司可以继续去包云豹甲车，所以我们今天我们也要提出这方面的一些质疑啦，所以大家不要只看到这一些国家的，还有看到这些已经转型的公司，看起来是转型，可是里面也许企业文化没有转型的，这个都是要去处理的。那最后一句话，刚刚Coco姐讲的我都赞成，民进党要注意，有一些东西，像当时郑宝清，大家说他是酬庸，可是后来他做出这么大的成绩，包括中国造船公司后来改为台船公司，也做出这么大的成绩的时候，那就可以证明说这不是酬庸。后来马英九把他的位置真的酬庸了。把位置真的酬庸了。对啊，郑宝清走了，不是换了那个谁啊？对，郭树春的老郭树春，结果呢台盐就垮了。本来台盐是一直赚大钱，结果呢马英九把它换了他的理用，台盐现在呢有赚什么钱？垮了。所以我还是一句话了，这次要处理，不是就董事长，刚刚讲的很好，我特别就写在这里。总经理的这一些主事者，他真正在处理公司这些，我们要一并处理，这绝对不能不处理。你刚刚提到马总统，其实他卸任剩3天，但这个时候我们却看到了立委王定宇为他整理了一个洋洋洒洒的资料，密密麻麻，而且他在这里还写说持续增加中，是什么呢？是55项他的跳票的证件。在这里所看到的是
说好的捐薪跟自列尽管呢？民进党立委说，卸任前只剩2个可以兑现的承诺，就是捐出1半的薪水，还有把他自己贴列为尽管名单，希望不要连这个他自己说到的也都跳票，沦为说谎的无赖。好，总统府发言人王玉琦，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在2008年5月30号的时候表示，马英九未来也会把自己列为尽管名单，但是到现在为止都还没有看见有这样的迹象。好，来，柯友姐，剩下3天了。依照国家机密保护法，那个总统已将所有的这个政治人物，特别是涉及国家机密的人士，都有禁管。所谓禁管的意思就是说，你是被管制，你要出国要经过你原单位的同意，比方行政院长就要经过行政院同意。那马英九总统如果要出国，要总统府同意啊，那这是禁管。那可是，另外，如果它涉及刑事的部分，那它就应该是被检察官来限制出境，这2回事。尽管是他当总统应该遵守的这个法令嘛，那可是限制出境就是黄帝颖他们所申请的那个被台北地检署的检察长给这个驳回的那个是他涉及的刑事的案件。那如果说是当年王玉琦讲话跟现在时空环境已经不一样，当年他是一中各表，现在是一中原则。当年他是这个亲美这个友日这个和中，他现在是亲中亲中再亲中，反美反美，呛日呛日。所以现在的马英九已经不一样了。因此，我觉得对马英九有一些政治上的这种这个道德上的诉求是不必要的。我仍然认为对于马英九的追诉，台北市政府要想办法把相关的卷证全部都处理。法务部他在520接掌之后，对于台北市政府送到法务部去的那个台北廉政委员会的所提供的这些告发，要立刻交予检察系统来处理之外，那柯文哲市长的法务单位或是柯文哲市长的廉政委员会要持续的把相关的卷证，他所涉及的，后来我们当时没有查的什么南港机场案、东方文华的酒店的那个这个容积的这种好像奖励案，那再加上还有过去富邦跟那个北银合并案等等，我认为都应该是要处理的耶。我再次强调，柯文哲市长他基本上他所面对的。很奇怪，就好像很多人都在他耳朵边摇耳朵说这个蔡英文跟富邦蔡明忠是同学。前一阵子我跟一些这个小英身边的人士聊天，我相信连国勇、美美什么伯恩，大家都会很大声的说，蔡英文跟蔡明忠绝对不会影响到柯文哲对于富邦北银的追诉上应该有的一个态度。那我也想公开的来请教台北市政府，你们是故意拿蔡英文跟蔡明忠的大学同学做借口吗？来护航这个富邦集团吗？那我们的林权内阁里面有一位张景森跟富邦是不错，虽然张景森他已经要关掉脸书现场有些人跟张景森还关系还不错，每次骂到张景森的时候都留2分手。我今天还是要趁机会说，520还没有到，但是张景森仍然是林权内阁的地雷。我实在很不爽，他昨天在脸书上写那什么鬼话他说有的人是利用他在脸书上的一些评论，然后来故意因为对蔡英文不爽而挥拳打蔡英文，你是胡说八道什么啊？所以像这种张景森这种政务委员，也是你们林权内阁的一颗炸弹啦，还剩几天啦？那张景森自己回家好好想一想，看是不是要主动离开这个内阁啦。这个林权内阁的炸弹叫做张景森，然后呢，真正能不能够追溯马英九的，在于柯文哲市长的决心，跟柯文哲市长的魄力，还有柯文哲市长你是不是面对财团就有这个手软的这个状况，这就是整个的情形。至于其他对马英九的这一些。什么毁诺当河水喝，他本来就是还剩几天，他搞不好他还会去把中央研究院的院长的人事给圈了呢。因为我们礼拜6在讨论的时候，你记不记得讨论到附属那个时期还说，民党中央研究出来一个附属行政院长附属权，那行政院长已经总辞了。当天记者去问张善政，张善政其实是一个非常不懂政治的人，不晓得最后2个礼拜他会不会被政治给毁了，或者说被政治污染了。那他最后1个礼拜好像有些国民党人在害他，你知道？他第一时间回答是说他不懂什么叫附属，对
如果是一个正常时段的院长，这种话恐怕2下就被敲死了，对不对？就会被逼下台了。但是因为他是过渡期，所以大家也没有那么强求他。可是他到了第2天，他突然说这里他要签啊，他说他要签呢。如他果说总统叫他签他就签。对，所以他有改口。他连要不要选举都改口。对，他为什么会改口？那中间是不是总统方面给了他一些什么样的指示？我觉得也不能够掉以轻心。72小时还会有对，怪招还剩3天呢，不知道这个马英九总统会不会这个随便乱搞？跟马英九总统讲承诺，我觉得没有意义，就跟他硬碰硬。讲法律的就讲法律就是这么简单。跟这个自诩为法将的马英九没有什么其他好讲的。这些案子10几个案子他都不能限制出境的话，那我们岂会那个可怜虫不过是因为浩鼎案就限制出境吗？郭清江、华阳史威林案就是一个检举函呢，检举到特侦组去，第1天被约谈他就被限制出境呢。对，还讲这个谢清志更可怜，还被羁押，也是一个人家说是民党人自己把他检举的，也被羁押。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要请教邱泰山，你们地检署里面有一些检察长不适任呐，你也要大胆的要不计这个外界对于这些事情的。马英九已经说这叫政治追杀，他就是故意把它定名为界定为框架为政治追杀，然后他就瞧不起民党，还觉得民党不敢办他。那这些检察长，包括蔡碧宇，政治的色彩那么浓厚的一些角色，是不是要马上要处理呢？我认为这个邱泰山部长也应该这个非常的这个拿起担当来，因为王石琪小姐不是说过了吗？邱泰山跟蔡英文的政治性格都没那么强，那这一点我觉得有点担忧哎。那政治性格不强没有关系，但是政治性格跟追求公义、追求这个自由跟平等的这样子的一个理念，这应该跟政治性格没有关系吧？我想一个凡人都应该非常的坚持公平正义才对嘛，对不对？长青兄。这个刚才跟玉蔻谈的这个说跟马英九没什么可谈的，因为他跳票成性。刚才这个王定宇立委列出了密密麻麻55项，这我们这55项每一项来谈，恐怕我们正经现实批要整个变成1天的节目谈不完。那今天我们看看马英九在这个8年前承诺633，这全台湾人都知道的，633全部跳票嘛？那你6%，他说经济发展率6%，现在多少啊？现在完全跳票嘛，经济发展率才是2.85%，不到一半啊。那陈水扁总统8年的话4.86，远远高于陈水扁的，不是高于马英九的8年。说马英九说这经济增长率6%，他一半都没达到，才2.8%。另外他说这个经济失业率要低于3%嘛，对不对？结果怎么样？现在8年下来了，接近4.5%，远超过的承诺。再一个，他说我们这个人均收入达到3万元，633的第3个3。现在台湾人均收入多少？远远低于南韩呢，才2万多一点，距离他这3万元差了一大截呀。再一个，我们看看马英九还有个很荒唐的，他说我要是当选的话，我这个台湾股票给你冲到1万点，甚至2万点啊。这个听众朋友，你看今天台湾这个股票截止之后多少点？8067吗？8000多点呢。那么我们再说，你跟马英九2008年5月20号就职典礼那天的台湾股票多少？是9295点。经过他8年没有增加到1万点，更别说2万点，比他8年前又降低了1228点。说8年前你也买了台湾的股票，相信了马英九的633，那你跌惨了。你8年没有赚钱，还跌掉了1228点。说今天我们看台湾的经济其实很困难的，这不是说是要仅仅是什么这个政治上危机，其实经济上是非常艰难，老百姓更关心自己的衣穿住行的。今天你看这台湾经济。那你林权要当行政院长了，再有72小时他走马上任了。对，林权说了，我上任以后，今年我的目标是保1亿。就说你这个现在过去的投资这个进口，过去这连续15个月都下降，叫15黑。上一个季度第1季度台湾的进口投资不是增长，是负增长0.84。说能够增长到1就不错了。另外，你这不是1个月啊，连续15个月。另外，我还想说的是。你今天台湾的债务，现在被称为是亚洲的希腊了。希腊大家知道，欧洲最糟糕的国家，实行大政府、国营化，这个高福利，包括退休年龄平均57岁，公务员退休。这个今天台湾的经济就可以跟希腊比丑、比差。马英九执政8年，台湾的经济负债率多少？
希腊的负债率占它国民生产总值 GDP 的171%，台湾多少？台湾占151%，完了接近希腊水平。希腊我刚才说，公务员平均退休年龄是57岁，台湾更低，55岁。你这个台湾经济怎么办呢？说今天我们看在台湾在马英九这个8年这个领导之下，台湾经济处于一个什么艰难的局面，非常糟糕。所以这个烂摊子，林权也好，蔡英文总统也好，非常困难的。这头1年是非常困难的。包括你说吧，台湾我们谈过很多，台湾很骄傲，世界第一，但也有一项非常糟糕的记录，就是台湾人患大肠癌的人均比例全球最高。为什么？台湾有这个顶新，叫黑心油。我们在中国管它叫地沟油。后来我就请教这个年晃兄，我说怎么两岸这个异国不同说法呀？两国这个两制的不同说法。他说因为你们就地沟油，我们什么油都有，汇合到一起，我估计就可以有那个什么顶新行情啊，给了马英九啊，这个2亿台币的那种黑心商人、官商勾结的，从那种黑心流出来的那种黑心油交合在一起。说台湾经济非常困难，所以你看。上个星期5，台湾很有知名度的一个有一定公信力的民调公司，指标民调啊，那列出来了。我们不分蓝营、绿营、全国选民和中间选民，我们不提蓝绿，全国选民排12个台湾现在台面上的主要政治人物，对，满意最高的前3名全是绿营的，陈菊、赖清德、蔡英文，全超过60%，而且陈菊达到76%以上，这在全世界都很高的。那么倒数第2名洪秀柱。倒数第1名就是马英九，曾经民调掉到9.2%的马英九，那么这是全国民调。那么中间选民呢？中间选民前3名满意度最高的仍然是陈菊、这个赖清德、蔡英文。那么最低的挂车尾的、吊车尾的又是马英九，人民对他反感不满意的达到56%以上。所以你这就看人民反应了。刚才周玉蔻说了，那马英九不在乎，我们跟他说不通。他不管，他跳票，他不讲道理。对蔡英文来讲，最有力的武器，其实是因为他有最新的民意。台湾是一个民主国家，我想台湾不会有任何人反对台湾的前途由台湾人来自己决定，而不是由任何的外国或任何的势力来决定。我觉得这个才是台湾对抗中国共产党这个集权政权我们最有力的武器。